赛季初 M338的统治力。本期福运号组打个上回看。我操，这么多 M338，我去啊！不啊，这怎么还有个鸡腿？我没记错的话，这个应该是那个4排节的活动才能获取吧？还是个近战武器，技能可以恢复健康值。听起来挺有意思的，那我们直接拿上好吧？仓库里面全是 M338，听说这把枪特别猛，那我今天必须叫上我的好兄弟来跟我一起猛攻一把。来，这边直接把我的好兄弟拉进来好吧？进来全部都进来了，那应该都挺无聊的吧？喂，兄弟，现在不是吃鸡4排节吗？这样我给你们一人2把新武器，你们和我猛攻一把可以吗？OK， 那我们就先给他们每人2把 M338轻机枪好吧？来下一个，什么好东西啊？我不要。什么？这可是我珍藏了很久的枪耶，你不要吗？不，你这嘴上说不要，拿的倒是挺快的。来7K 到你了，好兄弟，我是绝对不要你的装备的。666，一个个都说不要，不管了，我们先来仓库把自己的装备穿上。这边穿好装备，再把这些自由器、探测器，还有黑卡、黄卡、红卡，通通搞里头。然后我们再补充一下消耗品。子弹的话，我们随便买一点点就够用了。最后再买3块钱的小包，给它放背包里面，一会可以吃得更饱。然后我们再来看一手天赋，猛攻流的话，这些都没问题，把奖励天赋换成韧性就好了。OK， 这边一切准备去，咱们直接迷雾荒岛猛攻流启动。这边进入游戏就被他们包围了，先吃一口鸡腿好吧？不是，等会儿呢，我吃个鸡腿怎么还掉血了？这边下辐射下的有点晚了，我们先开始探测。也是成功探到了，打个地图一看，我去，居然是个买面队。来，这边3号开走一个，我们直接上好吧？666埋了这么多地雷，不管了，直接猛攻。这枪声是不带停的，我去。这边也是配合队友把他们全部打蔫了。哎，有人在自救，危险！拿下，直接灭队。网易这么有实力吗？基本操作好吧，基本操作。这个盒子掉了一个7甲和7包，还有一点粉色变卖物。另一个盒子也是7头和7甲跟1点变卖物。来，兄弟们，我们挑战一波最快刷 boss 好吧？3、2、1，直接猛攻！我去，才用3秒钟就刷掉了，还爆了个能源电池，不错。辐射里面好像没人了，我们直接过来把矿机吃一下。这个矿机的爆率还是挺好的，这么多红矿。矿机开出的纸矿也记得拿上，待会可以拿出去演练一波。趁着好兄弟都不在我身边，那我赶紧来偷吃一波黑门。网易，你不会在偷吃黑门吧？不是呀，我这边有一个买棉队，你们千万别过来。OK， 我们废话不多说，直接上爆率。这黑门的爆率还行。随后我们再来冶炼炉这里把纸矿炼一下。最后我们再来委托潜艇里面把这个姜皮箱开一下。我去，直接一遍过。这个箱子爆率还挺高的，给了我50万。最后也是成功，以900万的总值香撤离。OK， 拜拜，我们下期见。